Hello，大家好，我今天呢是一个游戏 UP 土拨鼠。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和我一样，在干了好几百个小时动森以后，些许的感到有一点疲惫呢？反正我就真的觉得我现在看到动森这个游戏就开始有一点头晕目眩了呢，好干啊！主要是有些东西吧。就比如说导剑，如果你没有天分，哪怕你花时间干下去，也照样会很丑，就是我了。相信很多小伙伴呢都因为动森而一起入坑了 Switch。那么难道 Switch 就只有动森这一款游戏吗？ No No No， 当然不是啦， Switch 还是可以玩超多好玩的游戏的。那么今天就一并分享给大家，总有一款适合你。健身环大冒险呢，之前也是被抢疯了。那这个游戏呢，我觉得它的可玩性还是非常高的。它呢是有一个圆环，然后那个圆环真的非常的重，就你要去挤它或者要往外拉，还蛮考验臂力。包括脚上呢也会绑一个 Switch 的手柄。这个游戏里呢就会有各式各样的健身动作，帮助我们去一边运动的同时又不失去玩游戏的乐趣。像对我这样的就是几乎平常都一动不动的人来说呢，我觉得这个游戏其实就有一点太累了，就我几乎玩10分钟就不行了。但如果可能平常你已经有一点点健身习惯的小伙伴，或者你在减肥，你又觉得你的减肥太枯燥乏味的话，那我觉得这个游戏应该还蛮适合你的。这也是让我们在繁忙的生活中呢，有一个可以在娱乐的同时一并锻炼的一个游戏，我觉得真的非常棒，这个理念我也非常喜欢。马里奥赛车呢，算是我刚开始玩 Switch 的时候买来的比较早的几个游戏之一。虽然这个游戏其实它的地图啊，或者说地形什么的，就只有可能10种左右，但是如果你是跟你的小伙伴一起玩，或者你是去和别人联机在线上玩的时候，就会有很多的乐趣哦，就完全是一种竞赛的快感。它除了主线可以赛车以外，副线还会有一些有意思的小游戏。那么我觉得马里奥赛车这个游戏呢，如果你喜欢玩赛车，喜欢玩漂移，就不要错过啦。One to Switch， 那这个游戏呢也是一个派对游戏，那这个就可以多人参加了，只要你有手柄，一台机子就可以连接8个人。这个游戏呢就更偏体感一些，里面小游戏也是简单易上手。如果你们是喜欢喝酒的小伙伴，也可以用这个来决定下一杯给谁喝。这个游戏呢里面有几十种小游戏，大部分呢都非常的有意思，而且有些呢会非常的搞怪，一定会为我们的派对增添非常多的乐趣哦。分手厨房的大名大家应该都听过吧？据说一对情侣只要一起玩胡闹厨房，最后就会以分手作为结局，因为这个游戏真的是太恼人了。这个游戏需要1到4个人合作进行切菜、洗碗、做饭、上菜等等一系列的操作。当我们的订单越来越多，就会越来越手忙脚乱，这个时候一场骂战就开始了。你为什么不洗碗？哎呀，锅都焦了，你怎么不去看看？碗呢？哎呀，你快点呀，切错了，这个要的是西红柿，不是火腿。然后，拜拜。这个游戏呢，它非常的紧张刺激，但是一旦你通关了以后呢，又非常的有满足感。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最近又出了一个新的系列，叫做胡闹搬家。这个游戏看到以后，我也是马上下来尝鲜。我个人觉得这个游戏其实比分手厨房稍微简单一点点，当然也有可能是因为我一开始觉得太难了，然后我就悄悄的把它的容易程度改得更容易一些，所以后面就变得非常的愉快又简单的就可以通关了。那么我觉得像胡闹系列呢，是一种如果你平常很忙，或者说你疲惫于玩动森啊，玩那些比较长时间的游戏，那么中间你可以稍微休息一下。那么这时候我觉得像胡闹厨房这样的游戏就非常适合我们去转换一下心情。
塞尔达传说》这个游戏呢，它的门槛其实会有一点点的高。那么如果是手残党或者说是萌新的话，就不建议入啦。其实这个游戏本身呢是非常好玩的，而且它是越玩越好玩的类型。那么这个游戏呢是一个开放世界的 RPG， 这个游戏的乐趣就在于探索。那么以下这些呢是我采访一些我爱玩这个游戏的朋友，他们给我的一些反馈，主要呢就是他们觉得这个游戏的自由度很高，然后呢是它的真实度非常的高，它里面的种种细节都非常令人折服哦。如果你是高玩，你的操作很溜，然后你又想要一款探索类的或者可以投入很多的时间很多的热情的游戏的话，那么这个游戏就很适合你啦。推荐一款免费的游戏。那为什么说它免费呢？是因为这个游戏光是 demo 就真的很好玩。它的名字呢叫做 Tetris and Puyo Puyo， 这其实就是一个俄罗斯方块的游戏。这个游戏你别看它就是简简单俄罗斯方块，但是经典游戏就是有它经典的道理。它的 demo 呢就是可以玩 Tetris and Puyo Puyo 这两个东西，光是这两个游戏我就玩了好久，就一直很沉迷，一直很喜欢。而且哪怕是现在，我有时候时常还会想起来玩一把。你也不知道它好玩在哪里，但它就是很好玩。大家如果不相信的话，也可以去下载试试看哦。那我在 Steam 上面呢也买了它的全版，我觉得它的全版也有意思，但其实真正有意思的部分其实 demo 就够了，所以还等什么？反正也不要钱，先下载下来玩玩看呗。马里奥兄弟呢，几乎就是传承了我们小时候玩的那种通关游戏，它是计时的，然后我们会通过种种管道去吃蘑菇，然后去吃金币。对的，没错，就是我们童年的味道，但是比童年更难哦。而且它整张地图还是挺大的，我感觉还是可以玩几天的。那这个游戏呢，可以1到4个人玩，但只能线下连线。那么这时候我们的小情侣或者和我们的好朋友都可以一起玩起来啦。马里奥派对，它里面呢有将近100个小游戏，都是非常简单容易上手的小游戏，然后你就可以和你的朋友轻松上手。里面会有1v1、2v2各种竞赛模式，里面有合作的，有对战的。我觉得这个游戏呢就非常适合聚会的时候和朋友玩，很有可能玩完你们就不再是朋友了。如果你是热爱 party 的小伙伴，请不要错过啦。马里奥奥德赛的大名相信大家都听过吧。奥德赛这款游戏呢也是非常的经典，而且这个游戏不单单是可以通关，它里面也是可以进行探索的，而且里面的小细节也做得非常棒哦。里面有非常独特或者让你意想不到的事情，然后里面有不同的世界，可能有冰块的世界，有丛林的世界，有花花的世界，然后每个世界画风都超级漂亮，里面就可以探索的东西非常多，它的趣味性很高，可玩性也非常高。那我觉得这个游戏也是属于买来以后可以玩很久的，所以十分推荐哦。我觉得武力全开可以说是一个家庭版的跳舞机吧，其实也很简单，就是我们听着音乐，然后跟着屏幕上的人一起跳舞。但如果你是一个人的话，可能会觉得有一点无聊，如果你跟你的小伙伴们几个人一起玩的时候，就会觉得特别的有意思。你们可以竞赛比谁分比较高，然后大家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歌曲，虽然里面的歌曲都是英文的，但是里面还是有非常多大家耳熟能详的歌曲，就你听了就会知道啊，这首歌我听过，然后就嗨起来。这个游戏呢也是蛮出汗蛮锻炼的一个游戏，如果你完全按照那个屏幕上的动的话，我觉得跳个1个小时下来，应该健身效果也还蛮不错的。那我目前找到这是唯一一个可以让我坚持下来每天都愿意去玩去动的一个游戏，所以我真的非常的喜欢。而且这个游戏之前呢，它有一些歌曲是收费的，今年也彻底取消了它的收费制度，就是说里面所有的歌曲都可以随意的跳了，所以我觉得真的超值
值得入手。而且如果你和你的小伙伴们一起玩的时候，你去把他们的舞姿录下来，那我相信以后也会成为你们茶余饭后的一点谈资，真的会非常非常的好笑。好啦，那么以上呢就是一些我玩过的 Switch 小游戏，那我都觉得非常非常的好玩，所以推荐给大家。如果你也跟我一样在动森里玩累了干累了，那不如我们就转换一下心情，玩点别的吧。而且 Switch 买都买了，还不跟我一起来探索里面的好玩游戏吧？好像没啥了，不要忘记3连和关注哦。那我们下期再见吧。